夕阳临西，我懂你在哪个角落，原来这就是你的旋律，可以说明不用你清楚我了解，因为你是我最美的歌。Come on girl， 你的花裙摆，心上张罗伞，美好又可爱，我们会记得现在，陪你看海，带你天上 fly。Come on sweetie， 你的小意外，你的棉花糖，你的 young so shy， 我们会永远存在，对我依赖，陪我 say good night。快，我们坐在屋顶外，熟悉甜蜜的对白，好终于你我说一声所爱，但是我和你不至于徘徊，如果不开心要以吐为快，但是动不动就让我猜猜，我中意你虽然常常无奈，也天不怕地不怕特别厉害，所有的故事都根据你改，你对我是场意外。心有灵犀，我懂你在哪个角落，原来这就是你的旋律，可以说明不用你清楚我了解，因为你是我最美的歌。心有灵犀，我懂你在哪个角落，原来这就是你的旋律，可以说明不用你清楚我了解，因为你是我最美的歌。姐，姐，你终于来了，你快点替我会儿，我在打游戏呢，别人等着我呢。你别打游戏了，帮我做两杯奶茶。你姐夫一早上没接我电话，我给他送过去。差不多。姐，你这一大早的伤你弟弟，还虐单身狗。别废话，赶紧忙。你来上。哦，对了，姐，那个小小姐，还有嘉玲姐呢。你想干嘛？六六。快给我姐夫做奶茶吧。好，没事儿。
我给你准备了一个礼物。什演完了啊，这篇没彩蛋哦。谢谢啊。这字幕走这么快，你不眼花呀？啊，我这就走。就你一个人啊？啊，我包场了。真有钱，包场看了草泥马。这就演完了。你们俩做个伴儿吧。行，那我一会儿就到。好，一会儿见，拜拜。老公，我一会儿要去见一个 IP 的作者，咱俩一块儿去吧。啊，下次吧，好好工作。嗯，我想让你陪着我嘛，你在我身边，我心里踏实。嗯，我今天约洛北辰打球了，一会儿就去。啊，下次，下次。那好吧，那你完事儿了来工作室找我啊。OK。记得给我打电话。
是忽略了你，很抱歉，我甚至都记不清抹不了想给的。喂，白老师啊，我已经出门了。好好，我马上到。想依靠才有的温暖，平静生活看似毫无波澜，把坏情绪全积攒。挑到好项目了吗，张总？还没。跟白老师谈的怎么样了？我也好久没见他了，还给我面子吗？嗯？哦，白老师一直在夸你呢，他的书挺好的，只不过 IP 太大了，我怕咱们这个小工作室操作不了。张总故意谦虚可就讨人厌了啊，你是不是忘了自己是什么身份了？你可是龙太太，你知道龙太太在圈里创业意味着什么吗？我还是觉得龙一最近怪怪的。龙一怎么了？他有人了？怎么可能，他把珠宝店关了。珠宝店关了 就关了呗。可是这两天他很沮丧，好几天都没出门了。他以前不是这样的。你看，一天了，一条信息都没给我发，电话也不怎么接。一个珠宝店对龙一来说不算什么吧？你是不是太敏感了？结婚久了不都这样吗？不行，我还是得回去看看。哎，我的小姐姐，你不搞事业了？我只是来帮忙的。哎，你好，请问13-2在哪儿啊？这就是1302啊。你是张静美吗？啊不，龙太，啊不不，张总，你就是张总吧？我是张静美，您是？啊，我是一个编剧。您看看我这剧本，我这故事超级牛。哎，真的，您看看，我这些故事啊，绝对是一匹暴龙的小黑马。哎，我设定的世界观是这样的。啊，等一下，那个您是怎么找到我的？朋友圈啊，哎，您看，
这个刘磊啊，他是我朋友。刘磊是？您不认识吗？哦，不认识啊。他这朋友圈里说他是您小兄弟，管您叫亲姐。啊？啊，不重要。您看看我这剧本，我这个世界观啊，是设定在未来的300年左右。啊，那个，不好意思啊，我现在还有一点急事，我得马上走了。要不然咱们下次再聊。好，那咱们约今晚怎么样？您先忙您的。那个，今天晚上我也没时间。不然这样吧，你把剧本留给我。刚好这上面不是有你电话吗？我看完了给你打电话，行吗？行，那你看完了咱们再聊。哎，好，那我就先。您忙您忙。您忙您忙。明哲，你来一下。陈总。龙妹岛的游戏方案还没有设计出来吗？骆总前两天就交稿了，在这儿。交完稿不需要当面 report 一下吗？是您说，行，我这就打电话叫他来。老公，干嘛呢？画画啊。好看吗？好看。一天都没吃东西啊。啊，不饿。今天回来怎么这么早啊？心情不好是要说出来的，不然会憋坏的。好，哪儿不好啊？我知道是我不好。我一直以为你是一条霸王龙，可是霸王龙也会虚弱，也会受伤。老公，你在我心里是最棒的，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我都会在你身边的。喂，嘉林，怎么了？哎呀，工作室出事儿了，你赶紧回来吧！快点啊！出什么事儿了？喂，怎么了？嘉玲说工作室出事了。第五项呢，是活动相关工作人员的身份确认。这是应急方案，包括雨天，还有用电问题以及不可预见性。
好了，今天就到这儿，谢谢大家的观赏。明哲，你先去忙吧。嗯。陈总，没别的事儿，我得先走了。哎，等一下。陆总，我们，希望我们的私事不要影响到我们的合作，好吗？我们哪有私事啊？放心吧，我会好好工作的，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再见。骆总，再见。你看看我这个大剧本，我这剧本我超级牛，我这剧本故事剧本特别牛，真的。哎，你看看，你看看，没看过。好了，你一个一个说。我这剧本真的你是夏夜的热烈，你是晚风的信件，空气都变得很香甜，想一起去冒险，一起去看世界，夜空它变得很特别，特别的慢点闪烁着遥不可及的星河的微光，把心愿照亮，照亮了你眼中的光，把影子拉长，收集浪漫回忆里安放。夏夜的热烈，你是晚风的信件，空气都变得很香甜，牵着手漫步着，跟着风摇晃着，想象的完整实现着，请记得假如我沉默，看星空银河，许的愿是你出现在身边，说不出口的想你呀，用记号的答案，仰望星空就是想你了。牵着手漫步着，跟着风摇晃着，想象都完整实现着。牵我身边，说不出口的想你呀，用心都回答，仰望星空就是想你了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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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仰望星空就是想你了，仰望星空就是想。Thank you.